你要 keep 了一切工作，你要安息子民，你的百姓一切在安息入面有深深的相交。主，我们很感恩这天我们可以来到一起在主里面得享安息，就愿意你的说话你要去引领我们。我们的祷告请 Flora 带我们去读诗篇。诗篇104篇。我的心啊，你要称颂耶和华。耶和华我的神啊，你为至大，你以尊荣威严为衣服，披上亮光，如披外袍，铺张穹苍，如铺幔子，在水中央流角的栋梁，用云彩为车簾，簾藉着风的翅膀而行，以风为使者，以火焰为仆役，将地立在根基上，使地永不动摇。你用深水掩盖地面，犹如衣裳，珠水高过山岭，你的斥责一发，水便奔逃。你的雷声一发，水便奔流，诸山升上，诸谷沉下，归你为他所安定之地。你定了界限，
你定要界限，使水不能过。恩主，不再转回遮盖地面。亲爱恩主，弟兄姊妹听唔听到啊？听到啦，听到。OK， 因为我哋喺教会个 internet 有少少 choppy， 而家可唔可以听到啊？听到，听到，听到。亲爱恩主，我哋嚟到你面前。去赞美你，去敬拜你。今日是你所定的日子，我们都要来等候你，仰望你。主啊，我们的心啊，我们要称颂你。耶和华我们的神，因为你是至大的君王，你坐在天上的宝座上面，有尊荣，有威严。神啊，你所创造的天地万物，人没办法去明白去理解，但当我们抬头望天，看到天上的月亮星宿，神你怎样去铺张穹苍，主我们就要去赞叹。主啊，你使到风为你的使者，你以火焰为你的仆役。主啊，我们知道你在其中。主啊，你又立了根基在地上，让地不能够动摇。主啊，你让深水去遮盖地面，好像一幅美丽的衣裳。主啊，你一发声斥责，所有被造的水、被造的山都要奔走，都要逃离。因为神啊，你大有威荣。主啊，你为这个世界定了界限，水不可以肆意的随便去漫过，我们就知道主啊，你在其上。主，我们要敬拜你，我们要高举你，所有被造之物在你面前都要发声去颂扬你，愿意你接纳我们对你的敬拜俯伏，让我们所向你发出的歌声成为馨香的祭，蒙你悦纳。我们这样祷告交托敬拜，是奉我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字祈求，阿门。以赛亚书十二章，到那日，耶和华，到那日，你必定会说，耶和华，我要称谢你，因为你虽然曾经向我发出怒气，你的怒气却要转消，你又安慰我。看下，神是我的拯救，我要倚靠祂，并不惧怕，因为耶和华神是我的力量，祂亦都成为了我的拯救。所以你们要快乐的从救恩的泉源去打水。到那日，你们一定会说，要称谢耶和华，呼求祂的名，在万民中传扬祂的作为，使他们谨记耶和华那个至高的名。你们要唱歌赞美耶和华，因为祂做了极美的事，愿意这个地全遍全地。锡安的居民啊，当喊叫欢呼，因为以色列的圣者在你们中间是伟大的。阿摩斯的儿子以赛亚得到关于巴比伦的默示，你要在光秃的山上竖起星旗，向众人扬手扬声挥手，叫他们进入权贵的门，
我向我特定去选派的军兵下了命令，我亦都呼召了我的勇士，就是那些骄傲自夸的人，去执行我在怒气里面所要做的。听啊，山上有喧哗的声音，好像是众多的人民。听啊，有好多个国家的人的嘈杂声，好像在列国聚集一起。万军之耶和华正在这里数点军兵，他们从远地而来，从天边而来，就是耶和华和恼怒的工具，要毁灭这个全地。哀号吧，因为耶和华的日子近了，这个日子来到，好像毁灭从全能者那里来的一样。因此各人的手都要发软，各人亦都会胆战心惊，他们都要惊惶失措，疼痛和痛苦一定会捉住他们，他们必定会绞痛，好像生产里面这样的妇人一样。他们在惊愕之中彼此对望，面色就好像火焰一样。看啊，耶和华的日子快要来到了，必定有残忍、愤恨和烈怒，使到这个地荒凉，使到其中的罪人灭绝。天上的星星和众星宿不会再发光，太阳刚刚出来就变为黑暗，月亮亦都不会再发光亮。我必因为这个世界的邪恶施行刑罚，亦都必定会因为恶人的罪孽惩罚他们。我要使到狂妄的人的骄傲止息，使强暴人的狂傲降卑。我必定使到人比金金还要少，使人比俄非的金更加稀罕。在万军之耶和华发怒的时候，就是我发大怒的日子。我要使天震动，大地亦都摇撼，离开本位。人一定好像被追赶的羚羊，又好像没人招聚的羊群，各自归回本族，各自逃回本地。凡是被追上的都会被刺死，凡是被捉住的都会倒在刀下，他们的婴孩一定会在他们的眼前被摔死，他们的房屋会被抢掠，他们的妻子会被侮辱。看啊，我要激动马代人来攻击你，他们马代人不看重银子，亦都不喜爱金子，他们的弓箭一定会射到年轻人，他们不会怜悯妇人腹中的婴儿，他们的眼亦都不会顾惜小孩。巴比伦本来是列国中的华美，是加勒底人引以为傲的荣耀，必定会好像神所倾覆的所多玛、俄摩拉一样。那块地必定永远没有世人，没有居民，世世代代没有人居住。阿拉伯人不会在那里搭帐篷，牧羊人亦都不会领羊群躺卧在那里。躺卧在那里的只有旷野的走兽，充满住他们房屋的只有敲叫住的野兽。鸵鸟会住在那里，野山羊在那里跳跃，豺狼一定会在巴比伦的宫中呼叫，野狗亦都一定会在他们华美的殿里面敲叫。巴比伦受罚的时候临近了，他们的日子必不长久。耶和华怜悯雅各，再拣选以色列，
使到他们安居在自己的国土上面的时候，外族人必定会和他们联合，归属于雅各家。以色列人必定将他们带回自己的国土去。以色列家必定会在耶和华所赐的地土上面得着这些的外族人作为仆婢，亦要掳掠那些掳掠过他们的，而且要统治那些欺压过他们的人。耶和华使到你脱离痛苦、受烦、被逼做的苦工，得享安息的日子。你必定唱这一首诗歌来讽刺巴比伦王，这样说：欺压人的怎样会停止呢？强暴的怎样会止住呢？耶和华截断了恶人的杖和统治者的棒，就是那个在愤怒之中不住击打众民，在怒气中管辖列国，毫无抑制地施行迫害的。现在全地都平静安息，各人都发声欢呼，连松树和黎巴嫩的香柏树都因为你欢乐，这样说：自从你躺下以后，再没有砍伐的人上来去砍伐我们了。地下的阴间因为你震动，并且迎接你的来临，又因为你而唤醒了所有曾经在地上做过领袖的阴魂，又使到所有曾经在列国中作君王的都离开他们的本位站起来。他们都会回答这样说，对你说：你亦都变为脆弱，好似我哋咁样吗？你亦都好似我哋一样吗？你嘅威势同埋你嘅琴瑟音乐都被带到去阴间啦。你下面所铺住嘅都系锥虫，上边所盖上嘅都系锥。明亮嘅星，清晨之子啊！你们怎样从天上坠落？你们这个倾覆列国的，为什么会被撼到在地上呢？你心里面曾经说：我要升到天上，我要高举我的宝座对到神的众星之上，我要坐在聚会的山上，在北方的极处，我要升到云的高处，我要使我自己好像那个至高者一样。但是你却被抛下阴间，落到坑里面的极处，那些见到你的都会定睛看着你，他们会注视着你，这样说：那个使到大地震动，使到列国摇撼，使到世界好像荒野倾覆城镇，又不释放囚犯的，就是你这个人吗？列国的君王都在荣耀中安睡，各自在自己的坟墓里面，但是你要在你的坟墓中被赶出来，好像一根被嫌弃的树枝。你被那些遭刀剑所杀的人所掩盖，就是那些被抛到坑中石头那里那些的人。你就好像一具遭人践踏的尸体，你必不得和其他的君王同葬，因为你败坏了你的国，杀戮了你的人民。愿那些的恶人的后裔永远不再去提起你，因为他们的祖宗犯了罪孽，你们要为他们的子孙预备屠杀的地方，不要让他们兴起来占有地土，在世上布满城镇。
万军之耶和华讲：我必定兴起攻击他们，将巴比伦的名号所剩下的人以及后裔的子孙都一起的剪除。这些是耶和华所讲的。我必定使到巴比伦被箭珠所占，又使到它变成泥沼之地。我必定用毁灭的扫去将它们扫净。这个是万军之耶和华所讲的。万军之耶和华起了誓，他说：我怎样想，事就会怎样成就；我怎样计划，事就会怎样立定。就是我在我的地上粉碎亚述人，在我的山上践踏他。他所加的轭必定离开以色列人，他所加的重担必定离开以色列人的肩头。这些就是对全地所定的旨意，就是向列国伸出的手。因为万军之耶和华决定的事，谁能够阻拦呢？他的手伸出来，谁能够使到他收回呢？亚哈斯王去世那年，就有以下的默示：非利士全地啊，不要因为那个击打你们的仗折断了就欢喜，因为从蛇的根必定会生出毒蛇来，他所生的是会飞的蛇。最贫寒的人必定有食物，贫乏的人必定能够安然躺卧。我必定会用饥荒毁灭你们的根，你们剩余的人啊，必被饥荒所杀。城门啊，要哀号；城镇啊，要呼叫。非利士全地啊，要战栗发软，因为有烟从北方而来，从他们行伍里面没有离队逃走的。人要怎样回答外族的使者呢？要说：耶和华建立了锡安，他的子民里面困苦的人必定在其中避难。亲爱主，我们今天看到这一段的经文告诉我们，就是神你自己本身是大有拯救，我们依靠你的时候就不需要来到惧怕，因为上帝你就是我们的力量，我们的诗歌，我们的拯救。神啊，你就是我们的救恩的泉源，是我们生命的活水。但是很可惜，当日你的子民，你的百姓没有尊你为大，没有尊你为那位的圣者，至高无上的上帝。所以神你的日子临到的时候，你就要进行这个的灭绝，你要进行这个的刑罚。神啊，你令到这个的地成为荒凉，因为你要去审判人的罪恶。所以今天神你自己再一次提醒我们，你的怜恤，你的怜悯仍然存在的时候，我们就要好好来到把握，来到回转归向你。因为你的应许就是你所拯救的人，你会将他们放在安息，可以得到平静，可以来到赞美你。神啊，就求你帮助你的百姓今天来到去投靠你，亲近你。主，我们仰望你，主，我们这样的祷告是奉耶稣基督得胜复活的名求。哥林多后书第十三章：这是我第三次要到你们那里去，凭两三个人的口作见证，句句都要定准。我从前说过，如今不在你们那里又说，正如我第二次见你们的时候所说的一样，就是对那犯了罪的和其余的人说，我若再来必不宽容。你们既然寻求基督在我里面说话的凭据，我必不宽容，因为基督在你们身上不是软弱的，在你们里面是有大能的。他因软弱
被钉在十字架上，却因神的大能仍然活着。我们也是这样同他软弱，但因神向你们所显的大能，也必与他同活。你们总要自己省察，有信心没有，也要自己试验，岂不知你们若不是可弃绝的，就有耶稣基督在你们心里么？我却盼望你们晓得，我们不是可弃绝的人。我们求神，叫你们一件恶事都不做，这不是要显明我们是蒙悦纳的，是要你们行事端正，任凭人看我们是被弃绝的吧。我们凡事不能抵挡真理，只能辅助真理。即使我们软弱，你们刚强，我们也欢喜。并且我们所求的，就是你们作完全人。所以我不在你们那里的时候，把这话写给你们，好叫我见你们的时候，不用照主所给我的权柄严厉的待你们。这权柄原是为造就人，并不是为败坏人。还有末了的话，愿弟兄们都喜乐，要作完全人，要受安慰，要同心合意，要彼此和睦。如此仁爱和平的神必常与你们同在。你们亲嘴问安，彼此务要圣洁，众圣徒都问你们安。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神的慈爱、圣灵的感动常与你们众人同在。亲爱主耶稣，我们来到你面前再一次感谢你，因为爱我们的缘故，你成为软弱，被钉在十字架上面，却是因为主的大能，你为我们复活，以致我们不再惧怕死亡。所以虽然我们是软弱的，但你知道神你的大能在我们生命里面活着。主，我们要时时的省察我们里面有没有信心，我们要去信服遵行你的旨意，以致我们去察验、去试验我们在你里面的信心有没有完全。主，我们可能在很多事上仍然有软弱，当我们遇到一些试炼的时候，我们亦都会胆怯。但今天保罗鼓励我们，即使我们是软弱，但是我们可以靠住主去刚强。主，我们愿意尽心尽性尽意尽力的去为你做一个完全的人，凡事上去要求和弟兄姊妹同心合意，彼此的和睦，以致神的仁爱和和平在我们的里面能够被彰显。神啊，帮助我们，教导我们怎样去靠住你的灵在我们内心的工作，去追求圣洁的生活，以致主你自己的身体得到荣耀。主啊，我们今天的敬拜愿意你都去接纳我们对你的感恩，因为神你为我们所成就的救恩是我们不能够去用任何的方法去换取，唯独是要去依靠你，去跟随你。多谢你听我们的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宝贝圣名，阿们。请 Spora 读这个箴言。箴言23:9-11，你不要说话给愚昧人听，因他必藐视你智慧的言语。不可挪移古时的地界，也不可侵入孤儿的田地，因他们的救赎主大有能力，他必向你为他们辩屈。亲爱主，你就是那位救赎主，你是那位满有大能，你是那位大有能力的主，你是那位拯救的主，我们要去感谢你、赞美你。主啊，我们知道我们在面对一个世代，很多外在的环境可以影响我们，
加州的山火，全球的疫情，很多很多的问题，我们身体上的问题，我们的疾病，我们遇到各种的难关，但是神你呼召我们，叫我们是凭信心，不是凭眼见。主，因为我们知道我们心里面有一位救赎主，你是那位从死里复活，你已经是战胜一切的主，你亦都是那位大有能力的主。神啊，纵然我们看到自己的微笑，看到自己的不足，看到我们的软弱，我们没有能力，我们救不到这个世界，我们改变不到这个世界，但是神啊，你却是患有能力，你却是那位拯救的主，你却是那位使到我们能够得到真正安息的主。主啊，就愿今日的时候，在你指定的日子，在安息日的里面，我们去在主里面得到安息，也都得到鼓励，得到盼望。主啊，我们盼望最终末后的安息有一日要来到。神啊，求你就带领弟兄姊妹，我们的心可以得到鼓励。我们的祷告奉耶稣基督得胜复活的名求，阿门。我们再思想一段经文，跟着请 Flora 有一个结束的祷告。主啊，我们感谢你，我们今天又是星期日，为到我们仍然有生命气息，我们献上无尽的感恩。嗯，主，你就是那位最威严的那位。Amen。 你一斥责，水都要奔逃。Amen。 你定了个国界，没有人可以超越。是的，主。我们都要向你唱新歌，因为你是那位最伟大的，最配得的那位。Amen。 主，求你真是帮助我们，教我们怎样去维护真理。正如保罗鼓励到哥林多，他们要叫到他们要喜乐，要追求完全，要同心合意，要彼此和睦。Amen。 然而我们都真的明白，能够明白你的心意，你也都叫我们不要侵占孤儿的田地，因为你会为他们辩护。是的，主。我们真的求你帮助我们，让我们在今天余下的时间，我们真的将一切去交给你。求你真是让圣灵充满我们，我们将以下的所有的主日学，所有的崇拜，一切的事都交托，让我们真是预备我们的心，好好的去完全的摆上。 Amen。 我们这样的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 Hello。 OK。好啦，咁咧就好呢度。OK， 开翻个镜头先。系今日有少少技术上嘅问题，所以咧就大家呢度 stop。OK， 好啦，咁今日系，因为我哋今日翻咗教会录崇拜。